男人突然双眼变白，一个瞬移，连人带车一刀两断，同时还不忘帅气的回个头，紧接着继续瞬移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一刀一个小咖啦，敌人还没来得及反应就全被消灭。这个无敌的刺客名叫阿毛，是一名变种人，因为40年前一位苏联的疯狂博士研究了一种可以改变基因的药物，于是便忽悠了4个人进行实验，阿毛就是其中的受害者之一，而另外3个人分别是拥有掌控岩石力量的大胡子，还有可以变身为棕熊的大山，以及最后一个拥有隐身能力的阿珍。但没多久，博士就将他们遗弃，而博士的实验很快就被国防部发现，官方立马派军队前去抓捕他。结果疯狂博士直接将实验室炸掉，但他非但没事，反而获得了可以掌控雷电和机器的能力。于是他便开始对人类展开了报复，利用自己的超能力操控机器对军队造成伤害，并且带走了大量的装备。之后国防部立马召开紧急会议，下令解决疯狂博士，而这个任务则交给了眼前的女将军。女将军立马开始搜集资料，去寻找当年被改造的4人，因为只有他们的力量才能抵抗疯狂博士。之后他根据线索找到了大胡子，但是大胡子已经隐居，厌倦了外面的生活。这时女将军告诉大胡子，疯狂博士还活着，于是他立马就答应了。第2个便是阿毛了。阿毛自从被遗弃之后，便一直在默默的惩恶扬善，打击各种黑帮武装人员。当大胡子找到他时，便毫不犹豫的答应了。之后他们又来到了一片森林，在房子里寻找着什么，突然从房间里冲出一头熊，他就是第3个变种人大山，而最后一个就是拥有隐身的阿珍了。这个身材曼妙的女人正在表演跳水，只见她摆好姿势一跃而下，跳入水里后却隐身了。原来她是拥有隐身能力的变种人，她用超能力为人们表演节目，获得人们的欢呼。之后在化妆间，阿毛找到她，可阿珍却对她大打出手。原来她已经失去了记忆。最终在大山的解释下，阿珍还是加入了他们。自此4人结成英雄联盟，开始阻止疯狂博士的复仇，以及给自己复仇。很快根据情报，他们在废墟中找到了博士的老巢。阿珍开启隐身，大摇大摆地走了进去。他以为敌人没看见他，结果敌人不但看见了他，还故意等他走到陷阱时，直接打破管道将他冻成了冰块。大山看见，赶紧变成笨熊往里冲，但是由于人数过多，最终被特制的网给困住活捉。而阿毛正在一旁被缠住，好在他身手敏捷，轻松干掉了所有敌人。可最终还是大意了，中了敌人的麻醉枪，当场晕了过去。3人通通被活捉，只剩下大胡子在侧面跟敌人交手。他将石头裹在身上，作为铠甲和武器，敌人完全招架不住。但这时博士出现了，法师最终在法坦面前终究是不堪一击，3两下就被打倒，最后还被博士打断了脊梁，倒在废墟里。之后其他3人被博士囚禁，博士试图说服他们加入自己，一起统治地球，并给了他们24小时考虑。接着继续开始实行计划，他启动了所有装备，对城市开始狂轰乱炸，繁荣的城市一下子就变成了废墟。而他真正的目的却是俄罗斯最大的电视塔。原来他是想利用电视塔发射信号，启动前苏联遗留的超级武器。超级武器一旦启动，发射出的激光足以毁灭整个地球。这一边，女将军赶紧救出躺在废墟中的大胡子以及被困住的3人。之后不但治好了大胡子的伤，还为他们分别量身打造了一副全新的装备。阿毛的全能铠甲可以防御所有物理伤害，使其又肉又有输出。大胡子的闪电鞭，只要控制了上面的石头，就能随意操控鞭子，让敌人措手不及。阿珍的隐身衣不但可以自己隐身，还能让接触的物体隐身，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备。最后就是大山的武器，只要开启了熊的力量，就能自动弹出武器，自动攻击敌人。而且大山还学会了2次变身。出完6神装后，一行人立马出发，打算跟博士决一死战。博士也已经启动机器，充能完成就可以发射信号。大山和阿珍率先从地面进攻，成功解决了外面的敌人，但还是抵不过对面人数众多。很快2人就被打退。最后大山开启2次变身，直接化身战斗熊，边跑边射，干掉了所有小咖啦。而地下室的大胡子也在闪电鞭的帮助下成功解决了敌人。之后通过管道前往电视塔，但是却被敌人拦住。这时天上的阿毛已经蓄势待发，从飞机一跃而下，干掉了敌人。4人成功找到了博士，大山率先被控制电晕。这时阿珍帮助大胡子隐身控制住博士，不料阿毛准备收割时被博士一下震开，大山再次变身，结果再次被一拳打晕。眼见不妙，阿毛将武器合并，利用绳子勾住天上的飞机，瞬移绑住几人，然后一起逃跑了。之后女将军找到他们，告诉他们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将几个人的力量集中在一起，但是风险很大，可能会力量枯竭而亡。但现在他们管不了那么多，于是决定破釜沉舟，将4人的力量汇聚成一个光球，直接射向电视塔。砰的一声，将所有的建筑炸成废墟，可怕的能量直接震塌无数百米大厦。博士终于成功被终结，城市也恢复了往日的和平。本片出自《守护者：世纪战员》，曾被称为俄版的神奇四侠。不管剧情特效还是打斗场面，都透着独特的战斗民族韵味，很难想象它的拍摄成本仅500万。作为一部特效以及热血爽片，还是值得一看的。